在这个充满刀光剑影的商业战场上，真正赚大钱的公司并非单纯依靠产品的表面光鲜，而是深谙人性的致富秘诀。你是否厌倦了市场需求的反复无常？今天我要揭示一个颠覆传统的真相：最高层次的赚钱艺术不是顺应市场潮流，而是精准操控人性的脆弱点。掌握这些隐秘的心理弱点，才能真正掌控商业局势，赢得持久的财富。看看那些金融巨头、科技巨擘，他们的成功绝非偶然。他们不仅仅卖产品，更是在卖人性的欲望与恐惧。拉斯维加斯的繁华背后，是对赌性欲望的深刻洞察。网络游戏为何让玩家欲罢不能？因为设计者精准抓住了人性的冲突与贪婪。这些企业家不是跟随市场，而是成为市场的操控者，善于利用人性的黑暗面，实现利润的最大化。普通人还在为如何踏实学习一技之长而苦恼，真正的赢家却在研究管理、营销甚至历史，深挖人性的秘密。他们懂得金钱的本质不是货币，而是对人性弱点的全面掌控。满足人性的某个欲望，就能源源不断地吸引财富涌入。传销的诱惑，游戏的沉迷，无不印证了这一点。今天我将带你深入解析这些巨头如何通过人性经营赚取巨额利润，教你如何洞悉人心，操控局势。准备好颠覆你的财富观了吗？先给这个开场点个赞，让我们一起揭开赚钱的终极秘密，迈向财富自由的巅峰。真正能够赚大钱的公司，其实卖的并不仅仅是表面上的产品，而是背后的人性。我们常说抓住需求，但今天我要告诉你，赚钱的最高境界并不是顺应市场，而是善于经营人性。只有掌握那些看不见的弱点，才能真正掌控局面。先点个赞吧，你会越来越有钱。社会上的企业家和他们的孩子们，往往喜欢学习管理、营销、历史等课程，这和普通人想要通过踏实学习一门技术来赚钱的想法完全不同。这是因为老板们希望把产品卖出去，获取最大的利润，而最重要的是深入了解人性，而不是忙忙碌碌地跟着别人卖产品、卖服务。别人扔过来一个项目，你只顾埋头苦干，这只是普通员工的做法。遇到一个项目，你每天夜夜的工作，却不去深入思考项目背后的逻辑，这才是项目经理的职责。一个企业家，一个真正的老板，想要狠狠地把同行甩在后面，只有一件事：研究透彻人性，经营好人性。比如，世界上最容易获取暴利的地方——拉斯维加斯。这里的内部装修极其豪华大气，但这只是表象。它真正经营的是人心中的赌性，你输了会非常难受，更加想要把原本输掉的东西再赢回来，结果越陷越深。当你赢了很多钱的时候，他们会为你举办一个仪式，让你感觉更好。更多人看到后，就会激发他们内心的欲望，不断地来拉斯维加斯送钱。说白了，在高层眼里，金钱不是简单的货币，也不是看得见摸得着的东西，而是牢牢掌控住的人性弱点。只要满足了人性中的某个点，就会不断地吸引金钱过来。普通人喜欢玩的网络游戏也是如此，正因为设计游戏的人利用了人性的冲突和邪恶面。只要你在虚拟世界里打赢了对手，获得金币和装备，一旦有人沉迷进去，就无法自拔，只能把现实中的货币交给游戏运营者。再比如传销的经营模式非常拙劣，通过拉人头发展下线来赚钱。但为什么传销在经历了这么多年的打击后，依然有人络绎不绝地加入？因为它的模式让人感觉赚钱太容易了。只要你交出手里的钱，后面只要有人加入组织，你就会有分红，收入丰厚。这种诱惑太大了，很多尝到甜头的人根本无法脱身，只能靠法律来制止。所以，只要通透人性，就能根据人性任意设计赚钱的商业模式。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个老板做生意根本不用去调研市场，满足市场需求，只需要深入研究人性，
针对性地满足人性中的需求。比如卖月饼，月饼有市场，但你去做可能没有，因为你只会做月饼，不懂大家为什么要买你的月饼。你制作的月饼到底要设计成外观好看的送礼型，还是奢侈消费型？如果你没有理解这些，盲目进入市场，只会赔本赚吆喝。简而言之，只有懂人性，才能做好生意。当然，这里的生意不仅仅是开店创业，还包括所有需要销售的活动，比如线上营销、打造个人 IP、恋爱结婚、求别人帮忙等，都值得深入思考。企业经营者的烦恼是什么？很多经营者的回答最终都会归结到人事问题上。企业的发展以人为中心，事业的成败确实与是否能吸引到合适的人才息息相关。无论事业多么伟大，如果找不到合适的人才去传承，也会逐渐走向衰落。因此，不遗余力地培养人才，最大限度地发挥员工的潜能，让员工人尽其才，才是经营的首要秘诀。接下来分享一下日本经营之神松下幸之助先生的育人理念。让我们一起看看这位启蒙了稻盛和夫、影响了张瑞敏、任正非的世界经营大师是如何看待这一问题的。经营人心，洞察人性，理解人的本质，相信人拥有无限的潜力，同时也要探究人性本身，理解人性的复杂和微妙之处。松下幸之助深刻洞察人性的复杂和微妙，面对这种复杂性，他以最简单有效的方式应对，那就是最大限度地满足员工的需求。首先，满足员工的安全和稳定需求。松下电器强调，无论在公司创业期还是发展高峰期，都应给予员工稳定的工作环境，这样员工才能安心工作。哪怕是在全球经济危机、企业最困难时期，松下幸之助也承诺不减薪、不裁员，极大地满足了员工安全的心理需求。其次，满足员工对幸福生活的需求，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给予员工最好的福利和回报。松下幸之助最早提出松下电器员工的工资国际化和福利国际化，在日本最早实行每周5天工作制，保证员工有足够的时间休息、学习和陪伴家人。在薪资水平上，松下幸之助提出高薪资、高效率。在给予员工高水平薪资的同时，也要求员工达到高效率的工作标准。松下幸之助自幼体弱多病，在工作期间也目睹同事因病无法工作的情形，因此他特别关注员工的身体健康。松下电器设有球场、体育馆等设施，还经常开展各种运动比赛，组织员工代表队参加所在市县甚至日本全国的比赛。运动会上的奖杯大大增强了员工的集体荣誉感、团队精神和合作理念，这些最终形成了松下电器的团队文化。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是授权文化以及建立一套让员工人人皆是经营者的事业布置。松下幸之助与许多白手起家的创业者不同，他不认为企业是他个人的，而是认为企业属于全体国民。同样，员工就是企业的主人，企业所生产的产品和获得的利润都包含着全体员工的辛勤付出。企业应该为员工提供更好的生活质量，提升他们的幸福感。20世纪50年代，松下幸之助提出了员工持有股份制度，这在当时的时代背景下确实具有先见性。在60余年的经营生涯中，松下幸之助从未离开过人事工作。由于身体一直不好，他坚持授权，将工作委托给合适的人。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祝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在阐明基本想法、方针和目标后，他将剩下的工作交给下属，让他们充分发挥主观能动性并大胆去做，
逐渐形成了众志经营法，同时开创了事业部制度。这一制度后来成为日本企业广泛效仿的经营模式。许多学者研究认为，松下电器的成功在很大程度上源于其创始人松下幸之助对人的本质的理解，体现在他对人性的思考以及对人心的经营。归根结底，松下幸之助之所以成为经营之神，最根本的一点是对人的尊重，让企业经营成为无限游戏。在60余年的人事工作中，松下幸之助见识了人间万象，品味了人性的奥秘和妙趣，不停地领悟识人用人的秘诀，最终形成了他独有的人才观。在中国，海尔集团首席执行官张瑞敏的人才观与松下幸之助一脉相承。他在总结带领海尔近40年创业历程的体会与感悟时说，最大的一个感悟是，做企业就是做人，企业即人，人即企业。一方面，很多企业领导者聚焦企业的资金与设备状况，关注企业拥有多少优秀人才。张瑞敏认为，这些都是经营企业的必要条件，但最重要的是如何激励人。没有什么能让企业终止，唯一能终止企业的是人。因此，企业即人。另一方面，张瑞敏强调人即企业，即每个人都能成为优秀的创业者，企业应成为适合内外部创业的平台。因此，企业家精神十分宝贵。张瑞敏崇尚的企业家精神是孵化出更多企业家与经营者，而不是一切都靠自己。美国《连线》杂志创始主编凯利说，所有的公司都难逃一死，所有的城市都近乎不朽。这句话引发了张瑞敏的思考，为什么所有企业都难逃一死？因为企业是封闭的系统，目标是成为商业帝国，而帝国终将灭亡。城市为何能近乎不朽？因为城市是一个平台，任何人都可以在上面发展。城市是进化的，因此能保持活力。即便一条商街换了多少商户，这条街却可能一直繁荣。纽约大学教授詹姆斯·卡斯在《有限与无限的游戏》一书中提到，世上至少有2种游戏，一种是有限游戏，另一种是无限游戏。有限游戏以取胜为目的，而无限游戏以延续游戏为目的。显然，我们要参与的不是有限游戏。从人力资源管理模式的角度理解，如果以实现人的价值推动企业价值提升，那才是无限游戏。如果企业有边界，一定是有限游戏。而把全球资源整合起来，一定是无限，因为有无限的资源在等着你。如果以人为本，以人为中心，一定是无限的成长，因为人的价值是无穷的。张瑞敏总结说，我迟早要离开海尔，我不希望自己在任的时候海尔很好，而一旦离开，海尔就不好了。这就是我们现在为什么要打造创客平台，内部孵化那么多创业企业的原因。培养更多创业公司和经营者，可以让企业生生不息。张瑞敏传承了松下幸之助的人才观，同时在海尔集团的实践基础上进一步创新与升华。相信信任的力量。在企业经营中，要想真正做到高效用人，充分发挥员工的长处，顺利开展工作，毫无保留地信任员工至关重要。人如果能被周围的人信赖，就能得心应手的工作。就人的本性而言，每个人在工作中，只有在取得信赖并担负起责任的时候，才能游刃有余地展现自己的才能，也能以饱满的精神状态轻松取得卓越成就。遗憾的是，人类的一个劣根性是总觉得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很难轻易将信任交付他人。如果身处在一个不被信任的环境，周围的人一直用怀疑的眼光审视一个人，这个人即便再有能力，也往往会黯然退场。许多企业面临一个难题，是否应该将企业秘诀传授给员工？所谓的秘诀，指企业的核心技术、重要生产流程等机密。松下幸之助用自己创业初期的一段故事回答了这个问题。
在松下电器最早生产的电器制品里，有一种灯泡插座备受好评，一直是畅销产品。因此，这个产品一经投产，工厂便连轴转，忙得不可开交。此时，松下幸之助开始从外面雇人。在此之前，工厂生产都是由松下幸之助和亲朋好友负责。这引发了一个重要问题：被用作原材料的壳体制作秘诀该如何处理？当时，每个工厂对壳体的制法都是秘而不宣的，就像现在企业对核心技术严格保密一样。这些都是企业机密。过去，除了老板之外，一般只有家族里的人或信得过的自己人才有权知道制作方法。但这种做法效率太低，而且会造成对外来员工的排斥。经过深思熟虑，松下幸之助做出一个决定，毅然决定在签订保密承诺书的前提下，酌情考虑将制作秘诀传授给从外面雇佣的员工，即使是刚入职的新员工也一视同仁的对待。这样做后，工厂的气氛发生了奇妙的变化，工作环境变得明快舒心，负责生产的员工比以前更有活力。他们每天干劲十足，这种结果自然是大家喜闻乐见的。然而，松下幸之助的做法很快引来了同行的严厉批评和警告。在他们看来，这样做会损害整体利益，也会培养出越来越多的潜在竞争对手。尽管如此，松下幸之助仍然认为，企业经营一定要充分信任员工，因为他相信绝大多数人都抱有君以国事待我，我以国事报之的态度。一旦被信任，员工就不会辜负这份厚望。大胆任用年轻人。企业领导者要学会授权，相信年轻员工，把工作委派给他们，能激发他们的责任感，并发挥他们的才能和特长。让年轻员工自觉承担责任，是企业领导者一项十分重要的工作。企业要发展，需要不断开疆扩土，派谁去？这是困扰很多企业领导者的难题。20世纪20年代，松下电器首次决定在金泽设立办事处，派谁去担任新办事处的负责人，是松下幸之助急需解决的问题。新办事处负责人很重要，决定着事情的成败，所以派公司的核心管理人员是最好的选择。然而，当时的情况是，这些核心高管必须留在总公司，才能保住总公司的业务。这如何是好？突然间，松下幸之助灵机一动，一个年轻社员的身影浮现在他的脑海中，那是一个刚满20岁的男社员。在日本企业，传统观念十分注重辈分和资历，按此标准，这位年轻社员肯定不是最佳人选。但松下幸之助相信，正因为年轻，他才能无往不利，毫无包袱地开创一项新事业。现在公司决定在金泽成立办事处，这件事我想让你全权负责。你准备一下就去金泽，找个合适的地方，租个门面开店吧。我这里给你准备好了300日元启动资金，希望你善用这笔钱，尽快开展工作。听到松下幸之助的话时，年轻社员目瞪口呆，用惊诧的目光盯着他说：“您真的要把这么重要的任务委派给我吗？我进公司才刚2年，还是新手，而且我才20岁出头，没有太多经验。”松下幸之助回应：“我相信你，没有你做不到的事，这件事你一定能干成的。”年轻人简单收拾行李，第2天便踏上了去金泽的火车。这位初出茅庐的新人被信任的力量点燃，对知遇之恩充满感激，义无反顾地接受挑战。最终，这件事证明了松下幸之助的决定是正确的。这名年轻人开创了一番新事业，为松下电器在各地开设新办事处树立了榜样。后来，松下幸之助总结道：“要相信信任的力量。年轻人或许经验不足，但只要被委以重任，强烈的责任感就会油然而生。这就是人的潜质所在。有了责任感，他们会付出100%的努力，事情自然会顺利推进，事业也会取得不错的成就。这才是人应有的模样。”
有效的沟通对话。作为企业领导者，当你打算把一项工作交给别人时，千万别以为只要下达指令就万事大吉。下指令、发命令当然很必要，但同时也要费心思考下属如何理解和接受这些指示。在现实的企业经营中，领导者往往充当独裁者的角色，采取命令式、单向高压式的做法。这种方式虽然直接高效，但也会带来诸多问题。当下属迫于权威而服从时，他们不能从内心深处产生共鸣，变成了被动服从。研究表明，一旦员工进入被动服从状态，就无法真正发掘智慧，也无法激发出巨大的潜力和创造力。那么，企业领导者该如何下达指令，又如何让指令得到有效执行呢？松下幸之助9岁开始当学徒，后来在电灯公司做过职员。当时的他处于员工的立场，因此在某种程度上能够体察员工的心思。松下幸之助建议，我们要时常换位思考。领导在向员工下达指示、发布命令时，需要认真聆听别人的想法，做到有效沟通对话。例如，我是这么想的，你怎么看？这样的询问方式是十分有效的沟通。这不仅可以适当采纳对方的意见，也能搞清楚对方是否真的理解了指示或命令的意图。此外，询问方式也要讲究互动，必须方便对方回答，而不是采用反问句式。当领导者能够虚心听取并采纳员工提出的意见或方案时，会产生完全不同的效果。因为自己的提案被采纳并用于工作上，员工便会以主人翁的姿态投入工作，干劲和热情随之倍增，自然能取得更理想的成果。因此，那些成功的经营者，即便采用的是下达命令的模式，但在形式上，他们一定是凡事与下属商讨，和下属紧密联系在一起开展事业。有趣的是，这样做的最终结果又变成了下属按照领导者的意志工作。不同的是，上司与下属构建起了一种坚固的信赖关系，建立起精神与精神、心与心的交流融合。这种关系可以称为人与人之间的感情纽带或人与人之间的感情融合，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企业文化构建。所以，对于企业而言，业务的好坏只是一时的，关键在于如何发挥出员工的主观能动性，这才是长久不衰的核心。企业如此，待人亦然。你如何经营你与朋友、同事、亲人之间的人性关系，也决定了你的一生。如果你有所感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与大家一起交流你的心得。关注我，我是才知道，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